立委陈莹三号在立法院卫环委员会拿出他2005年3月7号在卫环委员会所提临时提案，建请卫福部、农委会、原民会共同研拟原住民族地区土地种植中草药计划，协助族人栽种中药材及原生药用植物，改善族人经济情况，并提升原住民族地区土地利用价值。提案后迈入第五年，陈莹质询办理进度：你们中医药师或卫福部针对这个提案做了什么？你们怎么样开几次会？印象里面应该是有两三次。四年、五年，今天第五年快结束了，开两三次。就是、对啊，那等一下，你109年你们做了这个什么推动原住民族传统医疗知识扶正计划？请问这个是因应本席提案做的吗？我们最终的目的也是要落实蔡总统的政策。不是跟我的，不要讲到蔡总统，跟我105年的提案有没有关系？那后来我们跟中药研究所的时候有了解到，说委员也是有关心到的一个部分啊，所以嘛，这就怪了啊！你到109年你才做，然后又说跟我的提案没有关系，所以结论就是什么？就是我105年3月7号的提案。根本就是，那是什么空气吗？根据农委会报告指出，国内中药材仍多半仰赖国外进口。陈莹希望中央提高警觉性，会同原民会土管处详加调查原保地跟调查中的传统领域，还有哪些土地能加以活化利用，种植高经济价值原生植物。立委吴立华也举出，屏东雾台卢凯族人日前发表传统药草植物书籍，单靠乡公所经费支应，希望中央相关部会能更重视中医药领域在地化发展。那么这本书我有问，他们是乡公所自己的经费编列的，很认真。他们总共里面呢有25棵，有30种的传统植物。他们最近今年也在做一件事情，就是开始种我们所谓的黄金跟这个叫做金钗石斛。我知道有一些东西就是只能在对的地方种，那如果说我们不纳入要点，它的价格就跟菜市场的菜一样，它如果可以成为要点，那我们原乡的经济就会有保障。此外，立委曾铭宗质询卫福部长陈时中，针对健保费率调整方案，从中长期计划看来，应该如何开源节流，避免走向劳保濒临破产之路。外界有人建议说保大病不保小病，那另外一个是有提高使用者付费的部分的，这两个建议部长觉得可不可行？但我比较没有赞成说保大病不保小病哈，我们要走路是大病到大医院看，那小病在基层，好用这样的一个方式，让他也能够接触比较多的医疗。陈时中回应，在提高个人负担方面，仍需与社会有更多对话，找到公平分担健保费用的折中方式。而健保调整费率何时公布？陈时中只说可以过完年再来问，要国人先安心过年。原视新闻朱古语部立法院采访报道。